所以呢，今天要聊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告诉大家3个你养柴犬犬一定要知道的事情。Ready? Let's go! 其实柴犬大概一直以来都是大家都蛮喜欢的一个品种吧，一种狗。然后近几年好像又一种狗。近几年有更多人喜欢养吧？对，那我们大概是已经养它1年半嘛，快要2年了。对，当初是朋友的表弟的狗生小狗，然后我们就养了一只，拿了一只。对，那我们必须说，柴犬真的不好养。尤其像我们一样是养狗新手来说，我们家从来没有养过狗，以前有养过，但是是放在就是阳台的那种，但是养在家里是第一次。对，所以是有蛮多需要先注意的啦。这支影片绝对不是要让大家赶快去养柴犬 ，no， 或许你看完之后反而会打消你养柴犬的念头。对，一定要准备好才可以开始，所以这就是立到我们的第一点，那就是你必须要做足功课，了解狗，你再开始去养。因为大家应该都知道，你上网查，柴犬是一个蛮固执的狗，它非常有个性。对，在我们养之前，其实我们就其实也有上网去看资料，甚至去买书回来。那其中一个点，新狗狗它教养啊，它在前7个月，就是幼犬啦，幼犬在前7个月是它学习能力最强，依照它的指令跟它的一些规矩，对，是它最有办法吸收的。对，因为它来我们家2个月的时候。在那个时候，我们有教他看到食物的时候要 wait， 要等。喂，哇，太好了。所以我们就用这样子或是这样子的指示。对，然后说 OK， 对，本来是 wait， 然后就 OK， 他才会吃。他就没做，喂 ，OK， 慢慢进阶到只要坐下，所以他只要看到食物想要吃的，他会坐下。然后还有甚至是趴下，但趴下那个比较进阶。我觉得最主要的现阶段要让他认知到，绝对是吃食物的时候的规矩。对，那当然说，虽然说这些是要教的东西，可是对于一个新手的家庭来养狗来说，都没办法照你所想的去进行啦。所以最好是准备越充足，想的越完善越好，不然当他一来的时候很可爱的同时，你会手忙脚乱到疯。那7个月除了建立他该学会的指示以外，其实很重要的是你要跟他建立出一个默契，是他知道什么事情是他可以做，什么事情他不可以做。因为柴犬是一个非常需要有一个领导者，对他怕或者他尊敬的主人。家里可以不是每个人都这样，就像养小孩一样，你总要一个白脸跟黑脸。所以当在前期我们在教他的时候，全家人都要共同就是遵守这个指示。可是到现在他现在稳定了，其实基本上他就是知道我们2个就是威严的代表。对，比如说在吃饭的时候，如果我们2个在吃的话，他就会知道，他绝对不会跟我们要东西，他只能坐在旁边，他在那边坐着等。然后如果我们真的会给他，他就会给，但他不会跑上来跑过来跟我们你要。可是如果是爸爸妈妈的话，爸爸妈妈就有点宠他、溺他，所以爸妈来吃饭的话，就跑上去抓他们的手。因为我们家是吧台的，然后就这样，他算很高，他就会整个这样扑上去，然后抓人家的手。对，就是一直在逃，一直在逃。对，那还有另外一个是，比如说他睡觉的时候想睡觉的时候会有脾气，但他对我们就完全知道自己不可以有脾气，因为我们很严格，就自己睡觉。可是如果是妈妈在的话，他就会去咬妈妈的衣服，闹妈妈。对妈妈叫，就是对妈妈说我很累，闹脾气，就是小孩子就让小孩子一样去养。对，所以如果你没有进入这个威严的话，当他有状况的时候，你其实控制不了他。那在像我们家的话，就是有特定的指令跟特定的人，是他知道如果他闹的话，那个人出来，他就要停止他的闹。所以这是觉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点。那也是，其实这7个月也是他的黄金的教养期，就是他这个7个月学东西很快，而且一下就可以知道指令。但你要上网查一些方式，就是指令口语啊或者什么的方式，但是语调啊，对，但是其实他7个月后就学不会。对，
什么东西都没办法学新的。现在但以前的都记得，以前是怎么换手啊、对趴下啊，你以前教的他全部都记得。对，就想要教他学那个手这样，然后鼻子过来这个，他都不理你跑走他都不理你，因为咬你的手这样，一直咬。我就觉得我们那7个月没有教了，虽然我们已经教很多，但是小时候可可以教更可爱的。对啊。所以如果你有养狗，或是你要养柴犬的话，你绝对好好把握这前7个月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养柴犬一定要达成全家的共识，因为柴犬绝对不是一个狗种，这样你可以偷偷自己养那种，就是它需要非常大的运动量，还有并不像小型犬。对它不可能说你只是每天只遛一次，当然就是每个狗不一样，可是我们家可能稍微又比较再极致一点。对，同时因为我们家比较爱运动吧，那初期我们是排 schedule 排时间去遛它。初期其实蛮辛苦，因为大家还没有对它建立这么多感情连接的时候，其实会觉得这是一个很累的事情。对，但是那时候也是怕它让人家尿尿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带它出去。对，所以其实到现在养了1年多，已经自然而然建立出就是大家的一个习惯，就是它至少一天会出去3次，有时候到4次。那其实我们也是蛮狂的，我们的 schedule 是早上的时候，我们2个会轮流，礼拜1、3、5是我，是2、3、2、4是他，这样下个礼拜再换这样。对，所以早上6点多的时候，一定会有人跟大家出去。那出去完之后，他回来就会开始睡觉，我们就上班了。然后大概到我妈妈起床之后7、8、9、10点，或者是到中午前，妈妈就会带他出去第二次。那以前其实就只有第2次，就是这一次而已。但是后来妈妈就是跟他感情越来越好，就会舍不得他在家里都没有尿尿啊，不能出去走路啊，所以3、4点的时候，我妈再带他出去第3次。那晚上我爸回来吃完晚餐的时候，8、9点、7、8点就会再带他出去第4次。所以他很幸福，没办法出去，而且这样不一定还够哦。他有时候去完4次回来之后还是很有体力，他就要跟你玩球，玩丢捡，一个人可以跟他玩到10几次，就来回一直跑。那你就可以想象，就像养小孩一样，你如果没有把他的精力耗掉的话，他就是把精力耗在破坏家里的东西，咬沙发套啊，对，跟你闹啊。所以你也可以想象说，如果你自己是一个上班族或者你是学生的话，你自己养的话，其实对他来说是很可怜的。而且他没人在家里等你，我们这样4个人，至少就是很多人会回来啊，所以分散掉他的精力啊，也分散掉他等待的时间。对，那这个共识也很重要的是，就是你需要家里的每一个成员都有付出的努力，对，让他带他出去，或者是付出他的爱，或是帮忙照顾，不然其实一只狗狗也很可怜，对，它也是需要有这样子的关心跟爱这样。但这其实并不只是用在柴犬上啊，但各种狗其实都是啊。但柴犬需要的运动量，绝对是你在养之前你要先考量到的地方。对。那第3个呢，就是如果真的一开始在初期养的时候很辛苦，但绝对不要放弃它，然后要持续的尝试。因为我们也就像我们前面讲的，我们就是新手爸妈，所以其实在前期的时候真的很辛苦，加上其实我们是上班族，真正跟长时间跟狗狗相处的是妈妈，然后妈妈又还不太知道要怎么教它，它又一直狂乱尿尿嘛，就是每天不断的洗沙发套，然后最高级是大概连3天都在洗，对，然后尿，然后家里又就是尿味，妈清理的很辛苦，它又很皮，一直要妈妈。就曾经在养5、6个月的时候，妈妈真的很想要把它送走，然后我们那时候其实也压力蛮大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所以我们后来的方式就是，我们2个其实一直都相信他学得会，对，只是还有一点时间，要慢慢来，慢慢跟他讲，然后不断重复你教他的指令，跟你告诉他的事情，然后要想法很对，所以我们就是不断的跟爸妈沟通说，他的行为取决于我们的反应。对，所以真的花很多时间之后，其实到现在他就是很乖啊，就是他如果要尿尿，他一定是带他出去才会尿，不然在家里他就是在后阳台，所以就是我们用水冲就冲掉了。真的要尿，他就是他在闹脾气，他故意的。对，他只有在报复的时候，就是说尿在小米机器人上面，就是他报复的时候，他才会特别尿。对，所以就是你要给他一点时间，绝对不容易，一定会。我们自己也花了大概半年，至少半年的时间。你也要给你的家人一点时间。其实我觉得在这整段路程上，改变最多，我觉得是我们爸妈。就像我之前说，我妈以前她乱尿尿，我妈都会很气；现在她偶尔不然尿沙发，妈就会觉得她很可爱。就其实我也不太懂，就一样的行为，他在不同的时间做的时候，爸妈的反应会改变很多。所以现在都很爱他。对，所以不要乱弃养，他们真的会改变，他们只是要一点时间学，就像小孩一样啊。对啊，所以一定要给他多点耐心。这些都是一个前半年是投资啦，后面就开始慢慢回收，他会给你很棒的10几年，所以就是要好好的耐心的对他。他会成为家里的一个开心果，一个润滑剂，然后我们的话题就是无时无刻都绕在他身上。
然后加上它也会是你最好的投资。为什么最好的投资呢？因为当你就对我们来说啦，当我们要追求我们自己的人生，慢慢变成有空窗期的时候，空巢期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是一个最好的填补，对，陪伴，对啊。而且你下班很累，看到它真的就是很疗愈。真的有实验证明说，你每天跟狗狗或者是动物玩10分钟，是可以达到身心灵的那个平衡。对，没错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喽。那希望大家还喜欢我们的柴犬秘籍。那如果大家会有兴趣，我们也可以再讲更多我们以前怎么教它。对啊，可以 comment below 跟我们说。那如果你喜欢这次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要 like、subscribe and follow us on Instagram。那接下来大概在1-2周后就会是我们的 Chinese New Year， biggest holiday in Taiwan in Asian countries。 most Asians。那我们其实就会觉得啊，一直以来，像国外的 Christmas， 就是会传到我们的亚洲啊，就觉得这是很有趣的节日。但其实对我们来说，我们的台湾族的新年是更丰富、更有趣的。所以我们这一次呢，当然会 release 我们家族怎么过新年的 vlog， 同时也会想要让不同的外国朋友们知道也是怎么过的。对，还有一些习俗啊等等。对，跟我们的意义啊，那大家就继续 stay tuned with us。拜拜。